李承铉勾到戚薇裙子，夫妻俩互动没眼看。网友戚薇你好娘，因为综艺节目我家小两口的热播，李承铉和戚薇两口子的相处氛围一直被网友们所热议，大家非常羡慕戚薇能够有一个这么温柔体贴的爱人。其实本身戚薇和李承铉两个人的性格是非常互补的，戚薇属于比较大大咧咧耿直豪爽型的，而李承铉本人却是温柔细腻，这么甜蜜的两口子也是羡煞旁人了。最近夫妻两个人也是登上了双十一晚会，七里香夫妇带来两人合作的甜蜜情歌 Lucky， 这也是戚薇在成为妻子后收到的第一份生日礼物，后也作为两人女儿李月琪的英文名，曲风活泼轻快，感受到了甜甜的糖果味儿。不过在表演过程当中，李承铉在表演时不小心衣服勾到了戚薇的裙子，现场都笑了，夫妻俩两个人的互动简直是没眼看，这样跳着甜蜜舞蹈的戚薇实在是太少看到了，大多数观众眼中的戚薇是非常霸气和豪爽的，很少见到她如此小女人的这一面，网友们纷纷调侃戚薇你这样跳舞真的好娘啊。